大家好，我是信通王小沈。在我旁边这辆车呀，在打死方向起步的时候，这个右前轮有一咯嘣咯嘣的响。现在我们来检查一下，看是哪里的情况。我们明显可以看到这个外球笼的防尘套已经损坏。好，现在我们把它拆下来。像这种情况啊，是这个球笼的防尘套损坏以后，没有及时发现，这些泥沙进去以后把外球笼给磨损了。这个球笼现在已经严重磨损，现在我们把它拆下来，这个地方已经严重磨损。这样这个黄油就可以完全的进入球笼内部。现在我们把球笼安装在半轴上，这个球笼到这个位置啊，基本上都已经装到半轴上了。现在我们把它安装在车上。好，通过我们的测试，这个球笼现在已想消失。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，请记得点赞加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西瓜视频。